口干口苦、口气重，你看病，哎呦，口腔科吧，拔牙吧，补牙吧，耳鼻喉科吧，看半天也解决不了问题，哎呦，喷这个喷那个，又洗鼻子，20年都没有用，好不了。这是由于我们持续压力导致的植物神经、交感神经太兴奋，副交感神经被抑制，唾液分泌不足所产生的口干、口苦、口气重。这是靠喝汤子不解决不了问题，越喝越焦虑。靠这个心灵的放松，就会口舌生津，整个人面色有华、有血色，眼神松弛，不焦虑，面部的肌肉松弛下来，口腔的炎症也会消失，这才是真正的对病因的治疗。西瓜原来一家人不是吭咔就是喷激素，感个冒发个烧，哎呦抱着就往医院跑，打针吃药，从小就这样。他没有松弛感的孩子一定会过度医疗。焦虑不堪，越看病越多。不到1年，孩子喷了这么多年的哮喘激素，不喷了，彻底好了。为什么呀？马教授把他病因治好了，一家人缺乏松弛感，明白了吧？所以马教授治疗这些疾病，不是光看一个人，是看一家人，从爷爷奶奶开始看起，爸爸妈妈怎么回事，孩子怎么回事，我都得整明白，这才能真正把几十年的气道敏感、哮喘给他治好啊。